朋友们，这是一款简单到不能再简单的饼干。厨房小白们，巧克力的爱好者们，请你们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哦。听这嘎吱崩脆的声音，真是牙口好，吃麻麻香呀。好啦，我们完工了。记得上好的巧克力是成功的关键。这样简单的好味道，愿你们喜欢。